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走。昨天花谢花开，不是梦，不是梦，不是梦。56岁的齐秦叱咤歌坛30几年，近年来事业重心转往大陆，现在却有消息传出罹患口腔癌，原因竟是因为吃槟榔。我是爱自粉丝们惊呼，万万没有想到，外表帅气的齐秦，从13岁开始就吃槟榔，已经是35年的红唇族。曾经爱过，却要分手，为何相爱不能相守？到底为什么？早知如此，何必开始？欢笑以后，代价就是冷漠。年轻时就叛逆的齐秦，个性桀骜不驯，除了槟榔之外也经常抽烟，但因为如此让他饱受牙疾的困扰，还因此传出罹患口腔癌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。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保重你自己。齐秦事后回应，否认自己罹患口腔癌，但确实是因为槟榔吃太多，牙齿全坏了。这一年他一共植了24颗牙，评估大概还要在半年的时间才会好。这段期间的生活起居都由助理照顾，希望外界不要担心。记者刘焕群星台报道。